来了，快坐吧。哎，这么急找我怎么了？哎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现在我非常时期，所以不太方便露面，就把你约到这儿来了。咱们兄弟不提这个。好。那我就实话实说吧，你能不能帮我约一下老王？不是我不帮你。 自从你事情出来以后，我那个没良心的老板第一时间说要找你算账，我不过是在公司替你说了几句话，直接就被踢出来了。被踢出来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我算是知道了什么叫人心不古。你最近怎么样？这段时间不好过吧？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还算挺得过去。不过说实话，还是我连累你了。 提这些干什么？当初你给我面子，帮我的客户代言，给了我那么多福利，不是也没跟我计较过吗？你等着，等我找到下家，在新的公司站稳了脚跟，咱们兄弟俩再一起闯天下。好，那我等着。鑫哥，我还有个面试，我得先走。哎，你赶紧去忙去吧。行，别耽误事儿啊。好。 哎，喂，宁姐，哎，你好，是我苏欣，哦，在国外啊，老赵，是我，你不是说前段时间想找我拍戏吗？我那时候没时间，我现在我空出来了。喂，安迪，你给我的本子我已经看完了，我觉得角色还是不错的。哦，已经拍上了。啊，没事，没关系。 谁写的？我问你，这写的也太酸了吧！这不有病吗？啊，你说这都什么呀？后面写的。鑫哥辛苦，明天特意给你安排的是文戏。什么时候编好了，我再来演。不是，鑫哥，最近不要给我安排任何工作，我想休息。 喂，是我，苏醒，有时间吗？一起见个面。好啊，随时恭候你的大驾。好，那回头我把地址发给你。 拜拜。哎哎。
我是想约你在公司见的，但是你也知道现在外面什么风声。是。如果让Peter知道我俩见面，我怕对你也不好。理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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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你最爱的拿铁。没想到你还记得我的口味啊！我可不是那么薄情的人。你说吧，你找我什么事儿？这事说起来还真有点。 难为情，不过既然已经这样了，我就直话直说吧。佩佩，你知道我现在已经被斯戴尔公司雪藏了。嗯，是之前我是挣了一些钱，但是因为最近事情一闹，基本上都来支付违约赔偿金了，所以。 能不能以个人的名义帮我去接一些比较低调的活动？啊，低调的活动？对。啊，你说具体点儿。我跟 Peter 的合约还没有到期，如果大张旗鼓的做活动，我怕 Peter 会拿这样的事情来做文章，所以我希望。 你能帮我接一些线下的活动，如果有这样的机会，能想着我点儿。这个皮特真是的，都多少年了，你都给他挣多少钱了？你现在只是出了这么一点小事儿，他居然狠心的把你给雪藏，真是太不讲道义了。你之前听我的，离开他，就不会出这种事儿。哎，大爷是身不由己，理解。 你呀，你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替他说话？苏苏，你看这样，我今天晚上有一个私人的聚会，你到时候跟我一起去。我正好趁着这个时候多给你介绍一些朋友。我这些朋友都是在各行各业有点地位的，对你也有帮助。那谢谢你了，你看给你添麻烦。 跟我客气，多生分。那一会儿见啊。一会儿见。哎，严静。哦。拜拜。跟你说的一样，这次事件的影响程度比以前任何负面新闻都可怕，而且不少成员都退团了，APP 的流量也大不如以前了。 记得把账号算清楚，该退还的一定退还给他们。嗯，你放心吧，这个我都处理好了。雨轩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在这么艰难的时候，如果没有你帮忙，爱心团早就散伙了。你别这么说，这些呢都是我自己愿意做的，而且以后你有任何事情，随时跟我说。虽然很多人都走了，但是也有很多像你、像我一样的朋友啊。 选择风里雨里的支持我们的苏苏。哎，那健身房你还去吗？去了也拿不到什么实质性的证据，我打算再去出事那晚齐跃进的医院调查一下。啊，这么说又白忙一场了。不要叹气嘛，这不是全部都是白忙。你看我。 肌肉都练出来了，住手！好啊，你雨轩啊，原来你周四的固定节目就是来找情人。孙一航，你又跟踪我了是不是？我这怕你被骗呀、啊，你这个臭小子你！
你说呢？这是你男朋友啊？不是，他就是我同事。不不不，我是他实习男朋友。哎，这位女士怎么称呼啊？你给我闭嘴！我为什么要闭嘴？我干嘛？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雨轩是个好姑娘，你可不许对不起她啊！我先走了。您慢走啊，常联系。雨轩，你别走啊！走开，从我眼前消失。 我跟你道个歉呀，雨轩，滚！雨轩，雨轩，这是我的不对，我不应该这样做，好吧？你原谅我嘛，好不好？晚上我请你吃饭，今儿来个好不好？算是陪你。陈哥，你帮我去劝劝雨轩，好不好？他在这里也就听你的话。 怎么了？我身上有什么不对劲吗？你说你怎么那么有本事呢？天天让雨轩讨厌你，你怎么做到的？我现在正上火呢，你要是不帮我的忙，你就别泼我冷水。你先跟我说说，你怎么找雨轩了？我呀，解开了周四之谜。 明星驾到！来，苏青来，对，苏青，苏青，星哥，你跟你跟踪好久不见。你也在。星哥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难道觉得我不配跟你出现在一个场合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不是说今天是责任机会吗？哎呀，苏苏，这在座的呀，没有一个是外人，你别多想，来吃饭。星哥，第一次跟您喝酒，作为后辈。 我先干为敬了。喂，你真不喝会喝醉的。怕我喝醉，那你跟我一块儿喝呀。不好意思，大家都这么熟了，我就不喝酒了。星哥，你看你这来都来了，也得喝一口吧。您这一口都不喝，也太不给咱们面子了吧，对吧？就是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星哥，来来来来，星哥，来来来来，来来来来，喝一杯，来喝一杯，行。 我也陪一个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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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吧。对，给个面吧，来，来，星哥，来一杯。来，行，干杯。星哥，我其实很早之前就仰慕你了，只是你一直都高高在上的，今天难得能跟你一块喝酒，你可一定要陪我尽兴呀。佳宁。 这什么话呀？星哥来了，那我刘哥就不搁在眼里了。刘总，瞧您这话说的，来，那我敬您一杯。敬我是可以，但是大家也别忘了，都一圈呗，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今天就走一圈。对对对，来来来来来。这今时不同往日，你也别太端着，这边几个。 都是有潜力的金主，你来之前我已经跟他们透过风了，说下部戏想要你和佳宁一起演，你多配合点没坏处。你把他们哄好了，你翻身的事儿不是分分钟吗？你觉得呢？星哥，我都打完一圈了，到你了。来。 我敬你。哎，星哥，一杯哪行啊？你得三杯。就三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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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喝吧。好。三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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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别停，还有两杯，好，对，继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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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杯，必须。 好，还有一杯，三杯，三杯，三杯，来，三杯，三杯，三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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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那我们今天就不醉不归。。苏西，皮特哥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很有可能是被十一文化他们给利用了，所以我们要不要发一篇通稿，直接做一个说明？说明？啊，现在说的再多，有人信吗？你先下去。好。哎，苏苏，你如果嫌自己的形象崩塌的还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尽情的作啊！我之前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啊，你要等公司给你机会。另外，我要提醒你啊，你现在还是斯黛尔的签约艺人，如果你想背着公司搞什么花样的话，结果会是什么，你心里应该有数。行了，你就去忙你的吧。想喝点什么吗？还是拿铁吗？想不想换点别的口味啊？你这么做到底为什么？别那么大火气嘛，有话好好说。好好说，你看看现在外面怎么说我的。你都是经过这么多风雨的人了，还会在意大家的评价呢？哎，真是不容易啊。我苏星没有半点虚情假意，我是带着诚意来求你的，可你呢？苏星，我看你真的是贵人多忘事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提醒你，这一切呢，都是因果循环。我之前好言相劝，让你来我这儿，我相信我能让你的事业更上一层楼。可你当时太意气风发了，连考虑都没考虑。直接把我给拒绝了，还跟我强调你和 Peter 之间有多少年的铁交情。现在好了，你之前出了那么多事儿，我也没见 Peter 出来帮你干点什么，那这次更是，我连 Peter 的面都没见到。这就是你说的铁交情？我看也没好到哪去吧。我们之间的事不用你管。好，好。你和皮特之间的事儿，我是管不着，但是你让我做皮特垫背，这我就不喜欢了。你也知道，我当初从斯黛尔离开，就是不想做皮特备胎，所以我才会来到十一，开创我的新事业。昨天你的表现很不错，让我们潘佳宁一下获得不少同情值。谢了。哦，对了，苏欣，下次你来我办公室，希望你能识大体一点，别跑我这像泼妇一样。到时候，别怪我不给你面子。舒小北，我看错你了。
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丽珍，太晚了，该休息了。我这心里边啊，怎么直发慌呢？你看看，都这么晚了，他也不回来，打电话他也不接。你呀，别自己吓唬自己。苏醒那么大个人了，能没分寸吗？没准儿正跟谁应酬呢呗。之前住外边几个月不回来住，不是也没什么事儿吗？现在不是从前了，你看看这一下子发生了这么多的事儿，我是害怕他扛不住，再钻牛角尖儿。他不会。这样，你把牛奶喝了，你上楼休息，我在这儿等着他。他只要一进来，我马上让他上去见你，行吧？你听我的，回头他进屋看见你跟这熬着，他不着急上火吗？那不管多晚，你都得叫我。我保证，不管多晚。小安，明天有一个资深的老中医做演讲，你有没有兴趣？不忙的话可以跟我一起去。好啊，没问题。哎，小安，我提醒你一下，再忙也要把自己身体照顾好，知道吗？已经好几个同事向我投诉你了，是不是没好好吃饭？你放心，我的身体我有数。哦，真的？真的，老中医。我没事，我明天见。啊。老何，哎，苏醒，赶紧上。
到底有没有来过。苏欣现在要被我们公司封杀了，你觉得他可能在这个时候来公司吗？新哥怎么了？拿女朋友之间吵架了呗。走吧，齐，别耽误我们工作。你真的一点都不关心他吗？他出事以来，你帮过他什么？这么多年的情，孙小姐，这里是公司，不是你家，好吗？你如果需要帮忙，你好好说，我们都愿意帮你。但是，如果你要这样处理私事，血口喷人，你就不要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你讲话就好听。哎，姐。估计很少这么着急的，是不是真的出事了？我是不晓得你师兄还能够再出什么事啊。齐月，现在没有心情和你开玩笑。你可以不要满脑子成天都是苏星吗？我没有在跟你开玩笑。我们两个毕竟认识多年，是好多年的朋友，这点旧情我是要念的吧。苏欣来过吗？不知道啊。看见苏欣了吗？没看到啊。一航，苏欣有没有来过这里？苏欣啊，没看见啊。您怎么跑这来找的？他离家出走了，我已经找了他一天了。他为什么离家出走啊？可能是最近压力真的太大了，所以他才会做出这么不理智的决定。哎，那你都去哪儿找他了？公司、酒吧、健身房，我能想到的地方我都找了，可是还是没有找到。哎，先这样吧，如果他来了，你再打电话给我。哦，好。哎，雨轩，你去哪儿啊？雨轩，还有演出呢。原来你在这里啊，我找了半天了。真不愧是苏欣啊，不管什么时候他还会记得来这里看风景。现在全世界的人都躲着我，你还来找我干嘛？这不像是我认识的你会说出来的话。人是会变的。我曾经以为自己能够保护所有我想保护的人，可后来发现我谁都保护不了。我妈那么大年纪，本来应该安享晚年，可到头来还为我担心。小不丁
也因为我在学校被人欺负，连你都保护了，我觉得自己太失败了。我孙小爱从来都没有想过需要你苏欣的保护才可以活下去。可是我想，我知道这个世界上每个人都会经历磨难，只不过我的磨难比别人更多，更曲折一些。可没想到，我竟然沦落到连机会都不给我的地步。也好，省得连累所有人了。这样挺好。你现在是在自暴自弃吗？你瘫痪了都可以站起来，所以你现在是要哭着跟老天爷说，这世界对你有多不公平吗？如果你真的这么软弱的话，你就不要把怕连累我们、要照顾我们这种事情当借口。我们是需要你，但我们需要的不是那个要把自己逼疯的苏欣，我们需要的是那个自信到自恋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都能跟我们开玩笑的苏欣。你放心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会陪着你。小爱，小爱，小爱，麻烦你了，没事，应该走了。小爱这段日子茶不思饭不想的，今天外面太阳那么大，她找了你一天，身体已经出现脱水的状况。虽然她病情没恶化，但你知道吗？中暑也能要人命的。幸亏及时送过来了。幸亏？你是不是想让小爱醒了之后还要跟你说一声谢谢？你现在闹到今天这个地步，你还没明白的吗？到底是谁三番两次的对她造成伤害？你现在还好意思用一句幸亏来安慰自己？我记得我原来问过你，我问你你是不是想用这双腿拖着小爱，现在我还想问问你，你是不是想拖着小爱跟你一起承担这些负面的东西？小爱做错了什么要跟你承担这些后果？我怎么对小爱用不着你来交往？就凭你让她躺在里面就关我的事儿？你没有资格管我们之间的事儿。黑白配，黑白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。为什么每次都是我说？啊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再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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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来。黑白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。你赖皮。很好玩的。是我先低的，是我先低头，你才。哎，皮大姐，皮大哥，你来了。哎呀，于小姐，今天晚上的话剧看得开心吗？本来有点没看明白，
但是齐越哥给我解释的特别清楚。哎，皮特哥，既然你也来了，我们就一起玩，一起喝吧。不，你们年轻人的情趣我是不懂，所以我就不打扰你们两个了，玩得开心点啊。嗯。哎，齐越，记得送于小姐回家啊，太晚了不安全。放心，我会的。齐越哥对我一直很周到的。嗯，是，我们齐越啊，有情有义。《西江冷月》这个剧本呢，对他这方面个性化的展示啊，不够。我跟导演也说了，但是呢，导演有点固执，俺能理解，艺术家嘛。我就是觉得，可惜了。嗯，那要不要我跟我爸说说，让他帮你啊？不用，于小姐，你看，我嘴欠。我跟您说啊，这齐越呀，是真把你当朋友，才跟你走得近的。你看，让我这么一说，好像他有所图似的。不会，我相信他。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那就麻烦你了。好，那我不打扰你们俩玩了，继续啊。嗯，我先走了，再见啊，记得送回家啊。好，慢走。哎。哎，皮特哥。哟，你们也来了。是啊，我们刚到。皮特哥。我多怕苏欣倒了，这酒吧关门，我们很多客户还是认真理谈事情的。你放心，只要你们赏光一天，我就坚持开一天。皮特哥真是仗义啊！哦，对了，之前跟您聊的齐越和我们佳宁的 CP 话题，您现在还感兴趣吗？毕竟在《西江冷月》开拍之前，咱们做好准备，省得人家说我们炒作的太明显。佩佩。你不是已经给佳宁找了更合适的 CP 了吗？是吗？谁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苏星啊。之前那爆料一出，潘佳宁苏星的话题占了热搜第一两天呢，佳宁的粉丝一夜之间暴涨了50万呢。我觉得呀，齐越已经配不上他了。哎呀，这都是小的出去玩，不知道轻重。是啊，皮特哥，不好意思呢。哎，别不好意思呀，做得非常好。我的艺人如果有你这样的智商，我就不愁了。行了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坐这儿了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丁子良，你去哪儿了？你去哪儿了？你啊，一宿不见你的人呢？你知道我有多着急吗？啊！最近发生了太多事了，求求你了，你静静。让人担心了，臭小子，多大的人了，啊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你走了，一了百了了，你还有这个妈呢，还有小布丁呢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小布丁刚才还闹着让你陪他去练击剑呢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儿子。记住妈的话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有妈，有小布丁，你不是一个人，知道不知道？啊，妈，我不会再这样了。看看，看看这两个眼睛，都熬红了，哪还有一点明星的样子？快上楼去洗洗澡。回头妈给你做点吃的。哦，对了，你看见没看见小爱呀？他也去找你了。刚把他送去医院了。他今天不吃不喝找了我一天，后来因为脱水住院了。严重不严重啊？放心吧，妈，没事儿。大夫说，住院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哎呀。
没事就好。对了，妈。嗯。我之前生病，那个时候你给我煲的汤叫什么汤来着？养生汤。好，那你教我。我想，想给小爱也煲一点。先去洗澡，一会儿妈教你。快走。